Hello，欢迎收看卡尔说球，我是卡尔。这集为大家带来英格兰足球超级联赛英超第六轮伦敦德比，兵工厂主场对阵热刺，台湾时间9月24日晚间9点开踢。身为枪迷，很高兴在第六轮就能迎来本季第一次伦敦德比。双方在开季的表现都蛮不错的，目前都是4胜1败，因此这场德比也很关键。而上周热刺在里查利森90+8的头槌破门后，将原本落后的局面瞬间变成奇迹可能，并且在90+11的时候又再度分球给库鲁塞夫斯基，后者踢进制胜球，还让对方在90+14领红。纵观来说，热刺后防吊球问题仍然存在，他是目前前四名内失球最多的队伍，而兵工厂后防线也没有资格说到很好，除了廷伯仍旧没有回归外，好在其他后卫在近几场表现都不差。而在欧冠小组赛前，马丁内利也传出受伤，这场德比战如果没有马丁内利，会在左翼少持球的强度。但周中对上 PSV 恩和芬时，特罗萨有首发，并且也有进球。在对上英超队伍时，我认为依据他过往的表现，可能不会很出色。加上托马斯帕泰受伤，中场就一定要有人顶。哈佛茨就变成定位是 CAN， 但实际上跑位变动会有点难以琢磨，甚至我认为阿特塔也还没有完全找到他的使用说明，所以才在好几场中看到他位置从中后段一直到前场都有分布。若是以3-4-3为主的话，可能可以考虑让哈佛茨当 ST 来用，这样可能会有不错的效果。但杰苏斯已经回来，表现也不错，而且目前少的是中场人员，再加上哈佛茨上一轮对上埃弗顿甚至被拔先发，我认为这场比赛对于阿特塔来说可能会有调度上的困境，毕竟缺少左翼很好用的马丁内利是一个很伤脑筋的事情。而热刺本季改打四后卫阵型后，虽然持续有吊球，但进攻端都蛮有亮点的。上一轮算是理查利森的救赎，但实际上热刺首发还是以孙兴慜为主，应该看不太到理查利森打先发。而上一场其实在补时前都有蛮多机会进球的，但首发都没把握住，这问题很明显，就是热刺在中场少了佩里西奇后，后场发球比较难以有好的位置来送给中场球员，变成进攻的麦迪逊要回到后面去接应球，这大幅度减少组织进攻的机会，即便带到前场也浪费了很多时间。要注意上一轮热刺整场传球数是620次，这在上周赢球的队伍中是比较少的，更别提他们还补时到这么长的时间，而他们的持球率是 71%。 再看曼城上一轮的持球率是 69%， 传球数是704次，这代表是中场球员多次透过自身带球能力从后方一路带到前场，因此传球数才不多。只要对方在中场堆积球员或是有不错的拦截能力，热刺很容易就会把球在中场给弄丢。但以目前兵工厂中场问题，要真的能够堆积到多少人也是个问号，所以这场比赛要比的是谁中场盘带的能力比较好。依照目前双方的阵容来看，其实兵工厂首发会占据优势，但替补换上来后，热刺就有机会改变这个问题，或许有进球的机会。上季兵工厂也是爽杀热刺，这场在主场加持下，加上热刺中场的问题，综上所述，我认为兵工厂还是有绝大的赢球机会，但下半场的热刺有机会进球，这边推荐主胜，大小分为 2.5 大，比数为2-1以及3-1，也推荐上半场的兵工厂。那这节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，那我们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